上个星期三，刚刚过99岁生日的前首相敦马哈迪，因为咳嗽，已经在星期一进入国家心脏中心接受治疗。敦马助理苏菲今天在敦马的 WhatsApp 媒体群组受到媒体询问时，证实了这个消息。他简短说，敦马会在国家心脏中心治疗几天。敦马上一次进入国家心脏中心是在今年的1月26号，当时他接受了长达53天的治疗，直到3月18号获准出院。过去几年，敦马也曾经因为心脏疾病和确诊新冠肺炎，多次进入国家心脏中心。